我们现在安装成型机这个模块，成型机模块的话，我们带定位轴的是下面的，然后不带定位销的是上面的，然后我们这样先放好。我们再把模块推进去之前，我们要对模块先进行一个刷油。我们对模块再有胶条的这面进行刷油，刷那个18号双曲线齿轮油，还有模块的上端也是18号双曲线齿轮油，对这个模块的润滑作用比较好。刀轨这里面我们也刷一下油，然后好推进。板凳这里有没刷到的地方也可以刷一下油。我们现在把模块推进去，现在推平，然后我们在电脑屏上进行操作。我们先启动一下油泵，然后拆模允许，然后进行一个退模。脱模。进模。然后退，再退模。我们退一点点。然后定模。我们这个模块要和板凳是齐平的，推到正好齐平为止。我们安装模块的注意事项是这个油泵，我们只有先关油泵，在关拆模允许的时候它油泵才能停止。如果是先关拆模允许，然后油泵是关不掉的。